八二三炮战已经满60周年，为了凸显战争的残酷，强调人类追求和平的精神，金门县文化局今年特别举办金门国际和平海报奖。经过国际评审团评选后，2018年8月21号在台北市师大德群画廊举办记者会暨颁奖典礼。活动一开始，金门县副县长吴成典、文化局长吕坤和先后上台致辞，表示金门过去有10万以上的驻军，但是随着两岸关系从对立转为和平，小三通也已经开放17年，希望透过举办这次国际和平海报奖活动，强调追求和平相互发展的重要。这次的海报展啊，以和平为主题，然后我们金门因为现在转变中，金门过去是个战地，从战地要走向和平啊，这是很大的转变。因为我们过去啊，金门的5次台海战役都在金门打，所以现在金门的子民、金门的乡亲都期待，强烈的期待和平，希望两岸携手合作，希望战争不要再发生。所以我们金门人来办一个和平的海报展，这个非常的意义，就呼吁大家共同来营造一个和平的气氛。最主要的特色就是因为我们要诉求这个82360周年的一个纪念啊，因为我想这个日子啊是对金门来讲是相当有意义的。那两岸不可能再打仗，我们也不期待打仗，所以我们想用这个和平的海报的方式来纪念这个重要的活动，所以有这个系列的规划啊。我们60周年有系列的活动啊，国际海报这个海报是参与的国家相当多。在颁奖典礼当中，金门县副县长吴成典跟文化局长吕坤和等贵宾还一起上台，把手上的道具炮弹变成一把菜刀，象征从战争转为和平。主办单位表示，这次的金门国际和平海报奖有中国、日本、意大利、美国、新加坡、纽西兰等19个国家参加，总共有1331件作品。第一名金奖由大陆跟台湾参赛者得奖，日本参赛者获得银奖。所有得奖的作品还会分别在台北市师大德群画廊跟金门县文化局1楼展厅以及中南部展出。在这一次呢，总共有来自于19个国家，然后1331件作品，那可以看得出来说，全世界对于这个和平的渴望都是非常非常的这个需要的。那透过这一次的比赛，让金门从一个战地的意向转换到是一个和平的福气之地，我认为这一次的比赛非常的成功，谢谢。とても嬉しいです。日本人なんですけども、デザインとか表現とかアイデアっていうのは、このような賞をいただいて、世界共通のものがあるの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感じています。主办单位表示，这次的奖金最高100000元，总奖金高达650000元，整个活动已经圆满落幕，希望能够建立金门就等于和平的形象，反转历史记录中金门是战地的刻板印象，让金门成为两岸和平发展的象征，也让中华民族携手同心，共创人类幸福繁荣的大未来。记者陈文旭、杨静，台北报道。你们帮介绍，帮你们台湾，帮你们台湾，我要公民。